半夜常常要出去上班，也就去当小偷。你这个钱要放好。你不知道他紧张些什么。哥最近藏毒，输了好多钱。以为我是干什么的？我人不在台北，你干什么我都知道。麻烦尽量不要惹，管不着啊。昨天晚上也没回来，我这么好会出事。所以我感觉可能是你。